2006中华民国总统当选人蔡英文选前提出原住民族政策，要落实民族自治，建立原住民族教育体制。台师大地理系副教授汪明辉表示，为了因应新政府的原住民族政策承诺，特地邀请邹族文化工作者共同研商邹族传统知识、语言与邹族教育学未来的自治发展，希望近期要成立邹族语言文化教育自治委员会，要由族人自主定义邹族的文化与教育学。这个组当就是邹族所组成的，还有语言工作还是文化工作的这些有心的人士，要变成一个整个邹族未来的族语发展的一个这个总筹的组织，它是跟现有的国家的相关单位是一个伙伴的关系，而不是你替政府来做工作。甚至我们考虑是说，将来的这个字的标准化是由这个来定。今天这个研讨会假如是能够变成一个委员会底下就是母语协会也可以做很多的工作了，所以盼望就是说这个今天的这个研讨能够继续往上冲。有族人表示，教育部举办族语考试命题，但主题却经常与邹族文化无关，希望未来族语文化政策应该要更贴近部落文化，展现部落自主性。教育部这样子丢给那个承办单位的那种主题，跟我们的文化好像完全没有关系，所以当初这一次的那个命题的那个主题里面，我很多地方被它改掉，因为你毕竟是要考我们的邹族的学生嘛，对不对？研讨会也针对当前流行文化现象，讨论族语的标准化制度应该如何取得共识。学校的教学，部落的教学以外，我们特别也针对新闻的族语、网络的 FB、Online 的这个族语，我们发现了很多一些大家值得提出来讨论的一些现象，比如说有些这个族语大家拼写的方式不一样，应该要有一个标准化。汪明辉表示，新政府承诺要承认原住民族自主及自觉权利，并且落实推动原住民族自治，邹族人本身更应该要主动讨论自己要的是什么，并且整合族群共识，提早行动。记者乌马斯达路台北市采访报道。